董事长，马英九这次到中国非常清楚，他甘于当中国的马前卒。刚刚讲，中国现在什么？我就是要仇日，我要抗美，我要亲中。现在马英九不但是我要走这条路哦，我觉得完全不可思议是，在这个新冠肺炎，这是人类的这个所有的共同价值上，他居然敢讲中国在新冠疫情初期控制的好，感到非常的敬佩，连这话都敢讲出来。这话讲出来，为什么讲这个话？为什么？这一定有背后有动机嘛？那这个稿谁给他的？他会自己想这个稿出来讲吗？是别人叫他讲的。当然是有人叫他讲的。所以说今天临时加行程，还把稿子塞他嘴巴里。行程变更，然后有这种出格的发言，为所谓何来嘛？对，所谓何来？当然是你要知道中共的这个所谓的访视行程里面，它有很多的规矩你要了解嘛。我想最简单一个事情，你记不记得最第一次是谁？当时是这个包括季新杰去第一次秘密访中的过程，对，他的不断的表态的过程之中，他能够见到毛泽东嘛，他是不断的看嘛，对，谈判，然后你表态什么话，你讲什么话，我这边评估是什么样情况之下，我让对方释出什么样的回应，所以这是一步一步释出回应嘛。所以我们常讲，中国最原讲听其言，观其行，也就是说你最后能够见到谁，我最要给你什么东西。完全就是听其言观其行的结果。他从来不会告诉你说你会见到谁，但是沿路就一直让你的考验你的谈话内容，来确定我这边要对应的方法是什么。我现在讲第二个案例，就是当时谢长廷到访问大陆的过程，他是从福建上去的嘛，福建上去之后他就去祭祖嘛，祭祖之后，后来不是哭的这个满脸嘛，涕泗纵横嘛，啊，感动了很多人。最后他临时开始中间行程改行程变更嘛，往北走了。往北走就见到谁？戴秉国。戴秉国，戴秉国是副国级的。戴秉国副国级去见你一个退休的一个普通的一个谢长廷，什么都没有啊。这个规格已经是出格的规格啊，对不对？然后当时陈玉林就马上跟着去。姐姐，因此就陈玉玲就会在戴秉国前面插队进去接见嘛，你要知道这个概念。接完之后，戴秉国马上跟在后面嘛。对，所以他这个整个中国有一个他自己的一个叫做，他有个礼仪啦。哦，这个叫做马英九在中国，你可以见到谁，你也会有怎样的待遇，完全是看你的沿路的表现。所以今天早上给你加这个行程，以为就像你前几天的表现，所以我今天早上给你加这个行程，加这个行程了以后，你就按表操课，按表操课之后，你晚上就有饭吃了。那个晚上那个饭是小场面，宋涛不是关键人物嘛。那今天这个整个的过程，他一讲啊，我们不会去北京，不会怎样，那这所以不是有饭吃，而是他今天的表现的话，一一经过对方的考验，在旁边的人就不断的帮他打报告。那旁边的打报告就是有很多脚本就请他配合演出。对，他脚本配合演出的情况，能够让中共的高层觉得我没有风险，我才愿意跟你见面嘛。对，他现在就今天马英九讲这个话以后，我请问你，他能回来吗？他能回台湾吗？他回不来了嘛。我希望他不要回来。对，回不了头了嘛，这条路走下去以后就是另外一个就是亲中路线嘛，这投名状了，就变成了台湾的亲中领袖嘛。台湾亲中领袖现在是谁？原来是谁？洪秀柱。把洪秀柱算个什么咖？不然谁？连战嘛，对不对？他做台湾，我都忘了这个人了，最大的亲中领袖。马英九今年才几岁嘛？对，马英九73岁嘛，健康好一点，我们有健保卡，最少可以搞个93岁，搞93岁就完蛋了，台湾就完了嘛？这开玩笑，他把弄83岁就够了嘛？83岁，我请问你，所有的台商能够随时见到习近平的人的话，是什么样的人物？所以他的关键很简单嘛，就我怀疑，我高度怀疑，他这种表态之后会最后改变行程到北京见习近平，你说终极目标？当然是嘛，这才有意义嘛。